我滴到雨了。完蛋了，我在想该怎么办。完蛋了！完蛋了！完蛋了！有吗？我帮你吃饭。我被蜘蛛了。大哥。真冰凉。真冰凉。嗨，我是小静。嗨，我是不 star。我们今天要去的露营区，第一次来新竹，有点紧张。有什么好紧张？因为第一次去新竹露营，它在新竹五峰，然后叫什么花湖美地，有点难念的。对，花湖美地，外面现在31度，很热。然后我们怕太热，所以就找了一个算高海拔，但是又没有到很高海拔的。1900、800，有人说1000，可是有人说800。等一下去看一下好，有没有真的比较凉？我真的蛮喜欢有小溪流的露营区啊。会车还行，车挺多的呢。康耶，瑞丰隧道。哦，这好像那个太鲁阁哦。加油动都太鲁阁对。这条路比什么复兴巷跟乌来还多车。越经过莱尔富了，所以剩10分钟的车程就到了。想骗，上面写18分钟，但是 Google 上面写18分钟，为什么？网友是不是想骗人？网络上的朋友说10分钟。网络上的朋友，全世界都是我朋友。路都还算蛮大条。好像要到喽。要到啦。哦，是这里，对，没错。哦，花湖美地。手摇饮这手摇饮是他们的吗？我阿仔。是没开呀。先打给。离开才能下去嘛，对不对？直接冲开。营主在前面骑机车带领我们下去。这是 F 这边是 B 区。B 区在这，一开始进来就是 B 区，然后再往下是 C 区。这都很酷。对，这是底盘比较低的，就要慢慢开啊。这是 C 区，也蛮大的。蛮陡的耶。好刺激哦。然后 D 区在这里进去。越野男孩。然后这边是E 区。路蛮小的耶。这边是 F 好像可以啊。这边是 F 区，他说离西边比较近。你觉得嘞？好，那个可以啊。这边是 F 区吗？对。那你要待这边吗？下面应该就没了吧？下面就没了。下面就这一个是最下面的。对。好，那就待这好。好，我先跟你签。到了。有。营主在前面，营主在帮我们忙冰箱的东西。对。营主感觉人很客气呢。对。那我们选择的是什么区？F 区，因为他说离西边最近。哇，下面就是溪了。哇，好像没有想象中那么热哈。因为有树，而且还有风，还蛮舒服的。刚刚营主说，现在是萤火虫季。赚到了。因为我还想说要过了，觉得还好。对啊，所以我们晚上就看能不能去看下萤火虫。他说，因为萤火虫季，所以没有除草。他们才可以交配。好。好像要乱哦。没有啊。小乱。这也是 F 区，然后平常是2帐包区，然后今天营主让我们1帐在这里，然后平日是900元，所以我们这个也算100元露营区啦。今天，那1帐平日900哦。来看一下厕所跟冰箱，这里有冷藏的、冷冻的。洗手台有吹风机，这一区有2间也是，这边就是厕所因为这边是2帐包区，所以就是一个卫浴、洗澡的，有卫生纸。厕所旁边呢有一个
男生的小便斗，然后这边下去就是溪流了，很近哎。这边没有饮水机，所以要自己带大罐的水。不时大家在下装备，最主要的目的是要来开新帐篷。有人买了一个，算是出清品吗？还是不是出清品？应该就是它停产了，所以卖很便宜，库存嘛，反正就是要出清的啊，很便宜，特价的帐篷。我们掏过来的，掏多少钱呢？我突然忘记了，我等一下去看一下。好哦，花钱还不知道多少钱，应该算便宜吧。好，我去看一下，确认一下给你们。多少钱啊？我刚才查，我们的那个帐篷是1400多台币，这么便宜哦。然后但是加上运费啊，加运费大概2100多，算便宜吧？便宜啊。终于搭完帐篷了，玩很久。嘿，因为是新帐，所以第一次搭的帐篷会比较慢，很漂亮的。后面还有一个窗，然后还有一个烟囱的洞，没有太阳，有风，蛮凉的。但是不时大说有一个不好的预感，开新帐会干嘛？卖供哦，会干燥厕所。对，开新帐会干燥厕所，超可怕的。这个配色蛮酷的，红色的杆子。现在已经3点半，那个进度有啦，搭好帐篷啦，搭好帐篷了，好，我就准备睡觉了。差不多。各位晚安。是啊，不煮了，还是吃个泡面就算了。今天不煮了，累啊，昨天睡不好啊，因为我胆不舒服。胆？对啊，胆大胆。下周要去切胆囊。胆囊，还给你们看我前面的 view， 一台车，还有一个相机。明天早上再去西边吗？对啊，明天我要完爆。完爆？对，其实营主说一天看我们想几点测都可以。对啊，这样可以吗？而且这营主好 free 哦，他那个早上问他几点可以录营区啊，他说9点后都可以啊。我就对啊，他可能觉得平日比较没关系啊，假日没有这种事情。但我觉得9点有点早。9点这个人起得来吗？不是啊，因为我们要从台北来新竹，要快2个小时哦，快2个小时，1个小时40分钟。所以这样子就是没有很远啊， 6点多就要你去复兴乡去乌来也差不多。这样就6点多就要出门，如果9点要到的话。你怎么算的？怎么变3个小时？6点多啊，7、8，哇，2个小时。我帮他头上打一个智商好了。智障。
等一下要劈柴。好啦，7点嘛，是吗？还在想哦，但是7点多出门了。好，完蛋了，我们滴到鱼了，玩开心杖，小滴的鱼，开始会危险啊，开始大了，进去拿。可是有太阳哎，哇，我滴到鱼了，完蛋了，我在想该怎么办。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。我们今天搭的是心脏，然后下雨啦，没有很大的天幕，现在怎么办？完蛋了。是我要搭天幕。我觉得它应该等下就没了，因为它有太阳。雷阵，应该没有到雷阵雨，只是稍微滴个雨。心脏下雨的命运吗？是这样。我先把东西先塞进去。是带把手啊？是不是在骗可是我们？又有滴到雨啊。哦，太阳很大，然后又下雨。这个先拿进去。好，我拿去车上。去稍微逛一下营区，我们决定当做休息边走。对。真的吗？走上去真的是休息吗？没有，超陡的。但它这个梯田设计还不错，不会很单一。我们 F 区是最下面。对啊。最下面那一区，然后下去就直接到西边了。我们的车。明天再去西边看看。对啊。现在先往上走。好，我不行了，好陡。我们在 F 区。平常是写2藏包区，但是今天因为没有人，平日没有人，都说都可以。对，1区。1区看起来也不赖啊。对啊，1区也是2藏包区，而且它这样弄好可爱啊，它分线这样。对，我有看到，也是2藏包区。往上，不知道看不看得到，下面就是溪流。这边是 D 区。我们原本有在想要 D 区，因为这个 D 区旁边也是溪流，下去也是可以到溪边。C 区，其实大同小异啊，足球小异，但是我觉得整体环境都不错。而且这个应该不太会晒太阳，这个树特别多，两边都有树荫。B 区也有冰箱。对，我记得走上去到对面是 A 区。刚刚说真的太幸运了，我们以为要下雨了，被滴了2滴之后，就出太阳了，啊，吓死！想说这真的是魔咒吗？算是滴到1、2滴啊。对，是这个吗 ？A 区。对，好像是哦。A 区是过一个小小的马路到对面，绣球花可是只有1朵。好，我过去看看。小心车哦。差不多。好，我们本来看到这里有一个手摇茶饮，很开心，想说可以喝个珍奶或者是红茶之类。可是今天平日就没有开。限定假日。酷酷。这就是营本部。营本部，但是好像没有开放。没开放吗？应该没有开。开着。有饮水机耶！有饮水机啊。现在有饮水机。但是我没带装水的。等下还要再爬到最上面拿。那就用我们的就好了，够我在开车上。告诉大家这边有饮水机哦，因为我看网络上的资讯都是没有饮水机。应该有水吧？要试一下。有啊，有水。我被滴到了。又滴到。对啊。可是还是我被鸟屎打到。这一区就离营本部最近。对啊。刚刚营主有推荐这里。但我们说想要离西边近一点。我现在很期待晚上的萤火虫。我一定要买制冰机，相信我。我也在看制冰机。F区，东西都集中在帐篷下面。大家来劈柴了。快要变成劈柴频道了。这种。帮我弹开。我不敢。有吗？我往里伸啊！我被蜘蛛了。它快要跑进你身体了，没有？我被蜘蛛人了。我刚刚变成麦兜频道了，黄标。确定没有到身上啊？应
没有吧？好，我们这次想说来试试看泰森兄妹的招牌方木。方木，它到底有多方呢？招牌的。有比张庆芳还方哦。它这个应该是要劈柴哦，因为上次我们用的是免劈柴。免劈柴。对。哦，比较粗哎。哦，很粗呢。哇，跟我差不多哎。什么东西？它上面写硬木材。哇，好大啊！哇，真大！这个好拼啊，封住吧。好大声哦！有哎。哦，这次顺利多了。哇哦！你要太小了吧？你还没那么小。哇哦！是因为很好劈，所以想要一直劈它。对，你要劈吗？那你不要劈到自己哦。肯定不要劈到自己哦。哎，对哦，你没有手套啊？来手套。劈我的头。哦，有机会哦。哦，他的脸真灵哎！哇，我以为你不行哎。对。好。你这是变劈柴频道了。好。大声。哎呦！哦呦！哇是哦！哇！哇，可以读书哎。好。小硬木。怎么了？你的脸怎样？怎样？就左边一点，左边一点，我看左边。这是怎样？什么鬼？为什么那么黑？为什么那么黑？可能我吃碳吧。才知哦。可是手有摸到吗？怎么的？为什么那么黑？我就欧狼啊！为什么那么黑？怎么了？雾哎！哇！怎么突然变雾了？雾飞过来了！靠！我起鸡皮疙瘩。突然一阵雾哎！哇！刚刚才没有哎！哇，晴深深雨蒙蒙哦。晴深深雨。你刚刚被发现你几岁？没有。哇！突然在雾里耶。这样晚上应该很冷哎。
香。哦。很鲜甜。很鲜甜啊。没有超回答。没有哎，金针菇会出水，所以没有超回答。然后我来试试看蘑菇，蘑菇里面有汤，也很烫。你那边都烟呢，好梦幻哦。朦胧美。有熟有熟。有少。好吃。这边也有酸香哎。这才会猎人。啊！好吃哎。厉害吧？我以为它在镜头里面腐烂了。你以为只是看起来好吃吗？对啊。它里面还有汤。汤哎。这边棒棒哦。好棒哦。好棒哦。汤汁鲜甜耶。你要叉子吗？不用。真的好好吃哦。蛮好吃的。对。这之后也可以再做。这应该冠军哦。真的假的？超越上次的那个饭团。哇。全品。全美。全品。抓。干什么？哦，骂脏话。没有。哦。我说葱三。葱太少。葱三。大家知道那是三枪的叫声。啊！现在开始叫了，我们之前都是晚上才叫。结果6点真的下雨了，赶快收起来。看是不是开心上就下雨了？可是明明查说10%到20%不会下雨啊，还好是下不大啊，希望不要再大了。赶快把东西都收进来。你在干嘛？你怕木头湿掉吗？不讲话。要说什么？哥很忙。木头都超重的。刚刚还想说云飘过去很美，结果就下雨了。还想说哇云呢？哇白云。那个云那个雾，结果下雨。哭。算了，我帮你剥。对，还要油在这。
个哦。那你放吧。想酷。不知道拍不拍得到，有萤火虫哎，亮亮的一点一点的，就是。对啊，不知道拍不拍得到。刚哦，但是怎么煮那么多？还蛮好吃的。肚子饿啦。吃，你煮了什么？红酒牛的。红酒炖牛肋条。红酒牛肉炖条条。红酒炖牛肋条，好吃吗？还不错，输你一点。输我一点。输你今天煮。那我们要不要先吃点大香菇？好恐怖哦！你不是说要拿来摇汤？摇汤。发现好像不行啊。什么味道？蘑菇的味道。啊？马铃薯也有味。哎，小金在偷吃什么啊？在吃布丁啊。吃布丁。吃一次就差不多要休息啦。对啊。这次忘记买好喝的 drink， 好喝的饮料。对啊。只有布丁。GG。这边因为是大太阳啊，所以我们移到这里来做早餐，比较不会那么热。我们还真会选，我选到一个，就这个区域是热的。要煮了，酥皮，这样子。太远，离太远。怎么了？好像失败。我们终于失败了。布丁融化了。我看看。啊，布丁不见了。布丁融成水了，应该是要固体啊。所以是这个布丁会融化，还是烧太久都有可能哦。好像说什么烤布丁才不会融化。哦。应该是哦。哇，落晒了。我用统一布丁会融化。好，没关系，一样可以吃。我们拿下来吃吧。先关起。反正都失败了嘛，我就砍了。你是挡到还没有？我没有挡到。这是什么？失败的早餐。对呢。对对。反正能吃就好啊，应该是可以吃吧。吃早餐了。这个比较蛮好喝的。对，我是说你那边比较好。
我这个比较大。这是什么黑暗料理？能吃吗？我自己拿。还是你要用筷子？黑暗料理。还是还不错。其实还不错啊，只要看长相的话，因为它没有凝固，它比较像甜点，对，不难吃。这样子看起来很像那个什么老油条，对，老油条加布丁，然后油条。我们要去西边啦，往下走就到了。对，这边蛮陡的，今天要小心走。也是。哦，这边溪水好像很透的。很透呢。对啊。哦。哇，也有鱼哎！哇，好多鱼哦！哇，都被我吓走了。哦！然后我没拍到。等下还会有，哎呀，又来了！哇，好多鱼耶！好大只哦！这也是可以钓的吗？还是不行？我没有查，应该是可以哦。就新北会比较严格而已。哦。这边刚刚看到几只很大鱼，但来不及拍。如果这边是没有风息的情况的话，可以钓个鱼，就钓个几只开心就好了，不要钓太多。讲了一副好像自己会钓很多。钓到放回去。对啊。你要小心呢。哦，你要坐在这边呢。对啊，我要坐这边。哇，好冰哦，真冰凉。真冰凉。哇，好冰凉哦。哎，雨哎。你要下来吗？可是你的应该会死哦。那这里都有石头挡着，所以应该比较不会那么危险吧？对啊，这边就够小朋友玩这边如果一小区，然后赶快遮住。对啊，这边因为挤的是那一边嘛，这边的话其实就够干净了，这边小朋友玩就够了。心如何？真冰凉。真冰凉。哇！刚才泡了溪水。小金说他脚冻伤了，因为真蛮冰的。真冰凉。真冰凉。你讲真冰凉，不敢看镜头啊？你害羞？没有看的。看。好了，我们上去啦。哪天我们要真正好好玩溪水。真的。下次就玩溪水。但是是不是要多一点人会比较好玩？对啊。自己玩好像有点无助感。感想就是要记得买电风扇，一人一个，然后还有制冰机。制冰机万岁！夏天必备。今天干燥厕所。对。昨天下雨吓死了。真的还好，昨天只滴了几滴大雨而已，吓死人。上次体验到心脏魔咒了。心脏魔咒。心脏魔咒。心脏魔咒。拜拜。拜个屁啊！还没啊。说完再跟你们拜拜。还没有。我们测收完毕喽，看一下，干净。看这天气，感觉快要下雨。被落雨啊！有在滴雨，还好我们已经测收完毕。哎，好干燥测收。干燥测收啊！然后开始要下雨了。对呀。快逃啊！开慢一点。看到很多石头。哎，开慢一点。好，大家去找饮料喝。对，我们现在去找手摇饮。订阅、按赞、留言。开启小铃铛。对。按赞、留言、订阅小铃铛。分享。好。感谢，拜拜。我怎么穿的那么 free？
今天要结束了，要杀青了，拜拜。杀青。